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Mind Blower 主题时间，来挑战一下小易准备的反常规脑洞题。第一题，六名选手在400米的环形跑道上进行5000米长跑比赛，小易超过了第六名，那么小易是第几名呢？第一个反应的答案大概是超过第六名，不就是第五名了吗？但是你不觉得奇怪吗？超过第六名怎么超过呢？总共就六名选手比赛，不可能自己超过自己吧？那小易也不可能是第七名呀。正确答案是小易的名次无法确定。联系实际想象，环形跑道超过最后的第六名，就说明小易已经整整超过他一圈了，或几圈了，从后面追上他了。如果小易是第一个超过第六名的，那么他就是第一名。如果小易前面已经有一个人先超过第六名，那么小易就是第二名。以此类推，小易的名次第一至第五名均有可能。第二题，趣味实验室里，制药老师教学生们制作绿毛药水，喝下后10分钟，动物毛发会变绿。解毒的方法是喝下药性更强的药水。好基友小 Q 向小易发起挑战，看看到底谁能够制作出药性更强的药水。比赛规则很简单，双方各制作一瓶药水，先喝下对方的半瓶，再互换喝下自己剩下的半瓶。如果自己制作的药水的药性更强，那就相当于喝了解药；如果自己的药性不够强，10分钟后毛发就会变绿。小易知道小 Q 刚刚偷看了制药老师的配方，了解了如何制作出药性最强的绿毛药水，所以才大言不惭的要来跟他比试。小易如果想赢的比赛该怎么做呢？答案是小易在比赛开始前喝了一瓶药性很弱的药水，然后拿了一瓶没有加任何配方的白开水去参加比赛。这时候小易先喝了半瓶小 Q 拿来的药性最强的药水，相当于解除了自己先前喝下的药性较弱的药水，而小 Q 喝下的却是半瓶白开水。互换药水后呢，小易喝的是白开水，而小 Q 喝的却是自己制作的最强药水。十分钟之后变绿毛的就是小 Q 啦。第三题，比试一次仍然无法让小 Q 心服口服，小 Q 决定再跟小易比一比。这次用的方法是战斗民族的俄罗斯轮盘对赌。绿毛药水被做成了一颗浓缩注射剂，放进一把6个弹槽的水枪中，快速转动后，谁也不知道那颗绿毛药水在第几个弹槽中。比赛双方轮流对着自己开枪，3个回合内必有一个人中弹变成绿毛，胜率50%，看似十分公平，但是真的如此吗？小易还是不想输给小 Q， 他应该选择先手还是后手呢？留言评论给小易提提建议吧。